各位兄弟姊妹，早安！今仔日是圣日，咱要三甲来敬拜主。现在无论你是伫厝内，还是伫礼堂，拢请你站起来，咱要三甲祈祷。以后，咱要三甲敬拜。圣经的话语讲：我的心啊，你着称谢耶和华。伫我内面的一切，拢要称颂伊的圣名。我的心啊，你着称颂耶和华，唔通忘记伊的一切恩惠。伊救赎你的生命，脱离死亡，以慈爱甲怜悯做你的冠冕。请咱大家人阿头，咱来三甲祈祷。阮感谢听阮的主。阮感谢第十二届为阮写命的主，阮感谢对死人中间各活的主。今仔日阮通到伫圣殿会晓敬拜，是因为主耶稣基督为阮死，主耶稣基督为阮各活，主耶稣基督差遣圣灵，圣灵伫阮心内面，互阮听见福音的信息的时，会通回应。接受救恩，得到救赎，得到主做阮个人的救主，做阮生命的主宰。今仔日你的百姓伫你面前，搁一摆恳求，愿圣羔羊用伊的宝血遮盖阮，洗清去阮，予阮合主心意，分别为圣，做活祭，将家己献伫主的祭坛顶面，三甲来敬拜。愿主你听你的百姓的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各位兄弟姊妹，请坐。咱搁落去呢，要三甲来温习，咱世世代代基督徒共同的信仰，使徒信仰，咱三甲来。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应，带动圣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列多手的受难，必定在十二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升天，坐在全能被上帝的正边。将来的确对迄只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灵公的教会，我信圣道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圣父国活，我信永生。阿门，阿门。Thank you.
感谢主，咱通接着诗歌来俄罗咱的上帝，只是咱通用咱的奉献来敬拜咱的上帝。恁若是属地北京教会，阮鼓励你忠心支持恁的教会及恁的牧师。恁若是属地基督教运系统，阮鼓励恁忠心奉献十分之一，做上帝所属主办恩典的好管家。哥林多后书第九章有安尼讲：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这话是真实的。达人着随本身所决定的，唔通作难，也唔通勉强，因为关得乐意的是上帝所喜爱的。上帝会将达款的恩典多多的加予恁，予恁凡事常常充足，会通行达款的善事。只是咱来接着奉献来敬拜咱的上帝。We are gathered today to witness the baptism of our Jubilee members. Jesus has called us to be baptized, and this is to show that you are believers in our Lord Jesus Christ. And so I would like to ask the three of you, have you received the Lord Jesus Christ into your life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Therese Varquez, the servant of the Lord, baptizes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Just as you receive Christ Jesus as Lord, may you continue to live in Him, rooted and built up in Him, strengthened in the faith as you were taught, overflowing with thankfulness. May you continue to serve and love the Lord your God with all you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and love others as yourself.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Amen. Matthew, you, the servant of the Lord, baptizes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May you continue to love the Lord your God with all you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Experience Him in every way. May you continue to serve Him with all your heart and grow and love Him. May God fulfill His purposes for you in your life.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we pray. Amen. Martin Yu, servant of the Lord, baptizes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and of the Son, and of the Holy Spirit. May you grow in the grace and knowledge of our Lord and Savior, Jesus Christ. Experience Him not only as Lord and Savior, but the one who loves you unconditionally, that you might love Him in return with all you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and love others as yourself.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we pray. Amen. Stand. Our face to others. Let us welcome our newly baptized Jubilee members. Denise and Tristan, right now we will have your baptism. Have you received Jesus Christ as your Lord and Savior? That's good. And right now we will have your baptism. It is a confirmation of your faith in the Lord. It is a sign that you will become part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as members. And right now, we will do this ordinance. So please kneel. Denise Beltran, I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of the Son, of the Holy Spirit, that you may continue to grow
in the gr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and the knowledge of Him, that from this day on, as a full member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you would continue to serve the Lord with all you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Lord, we thank you for Denise, for her faith in you. May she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from this day on, and as she continues to express her spiritual gifts in service of you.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Tristan, Kua, I baptize you in the name of the Father, of the Son, of the Holy Spirit, that you may continue to grow in the gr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and the knowledge of Him, that you may walk continually by faith, and your love for Him will increase evermore, and that from this day on, as a full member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continue to serve Him with all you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and to honor Him in all things. Lord, we thank you for the faith of Tristan, that as he continues to walk with you, may he continue to love you with all his heart and to serve you with everything he has, with his spiritual gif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Let's welcome our new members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My weapon is a melody.
谢主救主对死来国话，咱三甲欢喜。现在请咱三甲祈祷。阮亲爱的主，阮到你的面前三甲欢喜，因为主耶稣对死来国话，因为伊今仔日活着，阮也有气力面对今日，面对明日，面对将来的日子。感谢主耶稣对死来国话，叫阮大家人有一日也有国话的福分。感谢主耶稣胜过死亡，叫阮在伊的内面得到永生，有救恩的福分。现在你的百姓在你面前祈祷，求主你保守看顾。阮今仔日面对疫情，这个是一个健康的危机。予阮真侪不便，予阮惊吓，求主你家己怜悯看顾，予阮通紧紧恢复，予这个危机紧紧过去，予阮搁通度过疫情平凡的日子。每日有主的恩典，每主日通到圣殿，大家彼此问安，大家三甲坐落来，开声敬拜。聆听主话，献上祈祷，阮听候迄一日。阮也恳求主，你家己保守。阮伫北美，就是美国、加拿大的亚洲人，最近拄到这个社会的危机，和阮真多的朋友伫街路顶，互人侮辱，有时阵互人拍伤。求主你家己怜悯照顾北美的社会。和这个社会学习和平同居，帮助基督徒最最为着这个地区来带刀，为着国家的领导人来带刀，为着国家正百姓带刀。你也保守阮每一个做亚洲基督徒的人出入拢平安，有主的保守，主的看顾。阮也为着世界各所在，伫菲律宾，伫中国大陆，伫台湾，伫香港，伫各所在，属主你的百姓也来带到，求主你保守怀伫受苦的中间，因是为着信仰，为着主，为着信耶稣基督，为着唔放下耶稣基督宝贵的名伫受苦，求主你家己坚固因，你也禁止在逼迫因、攻击因的人。予因会通停止，求主你啊保守阮每一个人，逐日交结，帮助阮每一个人，逐日满足，帮助阮每一个人，逐日感恩。这个是阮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咱感谢主，搁落去是咱三甲思想主话的时刻。咱伫咧思想路加福音啊，今仔日是要看第24章第一节到第九节，总是也未进入这段经文的时阵。既然今仔日咱有圣灵，所以牧师用淡薄的时间，甲咱三甲温习今仔日的一个圣灵、圣水灵的教义。我真简单就该读过去吼，因为咱时间有限。基督设立了两个圣礼，就是圣水礼和圣餐礼。主耶稣吩咐咱凡啊信伊的人，拢要受洗。咱用水洗洗，表示讲洗净，哦，将罪洗去的迄个表示。受洗是基督所设立的新约的记号，表明咱属的伊，也属的伊的教会。伊个教会，也就是上帝伫新约时代伫地顶个百姓，正亲像所有个名约，拢有两面性。受洗叫我负起责任，伫生活中顺服上帝。受洗个主要意义，乃是我甲基督立约。受洗有主要甲次要个意义。主要意义乃是基督甲我这个受洗的人的关系，次要意义乃是我甲其他人的关系。
基督及我，即个是神及人之间，所以咧乃是我及基督立约，独独信靠伊而得救赎，并决心做伊的门徒。即个基督及门徒的立约是所以咧主要的意义。我及他人，人及人之间，做新疆入门的圣礼，受洗乃是我伫正见证人面前做出对基督信仰及承诺的公开告别。这个公认对我及见证对证人是所以的主要意义。第二记得，主要是你及基督，主要的是你及别人。见证人真宝贵，唔是最重要。基督真宝贵，嗰是第一重要。即就亲像婚礼啊，第一重要是新郎及新娘，其他拢是见证人。所以咧也是安尼，主要唔是伫人面前做见证，迄个是次要。主要是你及基督立约，你归入伊个内面。你当所以咧的交易，基督设立了两个圣礼，就是圣水礼及圣餐礼。因为安尼，咱改革宗教会顺探基督执行你当水礼，你唔是你当奉献礼。古约时代，上帝及亚伯拉罕，并伊也未出世的子孙立约，圣约的记号乃是男婴受割礼。不管囡仔未了解割礼的意义，上帝总是将这个仪式当作是有效的。因为囡仔未晓表达家己的信仰，所以咱根据伊的父母的信仰来甲伊施洗。这个甲旧约中根据父母的信仰，甲囡仔行割礼的原则相同。伫个囡仔四岁的时阵，咱凭着信心宣告，这个囡仔将有一日会接受基督。伫个囡仔四岁的时阵，父母确认以基督教信仰培养囡仔的义务。伫个囡仔四岁的时阵，咱同在同大家庭承诺为囡仔提供一个适龄培育的集体环境。见信礼是一个受过儿童洗礼的人公布伊对基督信仰的仪式，通常是伫十二岁还是以上就通行见信礼。家长及教会拢应当帮助囡仔为见信礼做准备。所以安尼，咱带囡仔到主面前受洗以后，也带囡仔到主日学来学习主的话，来学习圣事，也带囡仔到咱的少年团体及青年团体来学习，直到一日伊愿意行见信礼。感谢主。现在要上甲看咱今仔日的经文，就是路加福音第二十四章对第一节到第九节，圣经的话语安尼讲：礼拜日大清早的时阵，妇人带着有备好的烹料来到坟墓迄边，发现讲石头已经对坟墓滚开了，就入去，却找袂到主耶稣的身躯。因正为这个代志猜疑的时阵，忽然有两个人带着闪亮腰目的衫，徛伫因的边啊！因真惊，将面拍伫地顶面。迄两个人对因讲：“为什么伫死人中找活人呢？伊无伫这点啊，已经搁活了。恁就会记得，伊也伫家里里的时阵，怎样甲恁讲？”人子必须被交伫罪人手内，钉伫十字架顶，第三日搁活。因就想起伊个话，对安尼，对坟地倒去，
将这仔弟子甲十一个使徒甲其余的人讲，《路加福音》第24章第一到第九节，这讲到伫清早的时候，妇人人来到坟墓，看见讲石头已经刷开了，因入去坟墓的内面，总是内面无有身躯。无主耶稣的身躯，圣经讲，忽然间有两个人带着真正死那的这个衫，徛在因的身边，因惊吓就趴伫地的顶面。那两个人对因讲：为什么伫死人中找活人啊？伊无伫这点啊，已经骨活了。恁就会记得伊讲：人子必须被交伫罪人手内，钉伫十字架顶面，第三日骨活。耶稣不甲伊的门徒，不甲军队，伊的这十二个人讲：有一日，咱要去耶路撒冷；有一日，我要死伫迄个所在。这两个天使搁一摆提醒妇人人讲：恁敢袂记得，伊也未来耶路撒冷，也伫家里哩的时阵，就已经有讲这句话了啊！人子必须交伫罪人的手内。交在罪人的手里是什么呢？我们记得在古约时代，以色列人最欢喜的君王就是大卫王。有一次大卫王犯罪了，他犯罪了，他真正艰苦心，上帝找见先知来，这个先知给他说，你犯罪了，所以现在上帝要刑罚，总是上帝给你三个选择，什么呢？三年的饥荒不能吃，三个月和你的敌人接你，还是三日的瘟疫。大卫王听见这三项，无一项是好米，伊真艰苦。伊讲我真艰苦，我真凄惨，总是我唔甘愿落伫人的手中，我宁愿落伫耶和华的手中，因为耶和华是满有怜悯的上帝。大卫王是一个真勇敢的人，无人敢对哥利亚伊家，无人敢甲西亚拍伊家。总是伊听见讲要交伫人的手中的时阵，伊真惊真惊，因为人的心、人的魂、人的手，会做的代志、敢做的代志，咱的时阵唔敢去想象。大卫王讲：我唔爱落伫我的敌人手下受苦，我宁可伫耶和华手下来受苦。落伫罪人的手来是真惊人。咱正下讲来华头一个基督教的宣教士马迪逊，伊来到伫这个澳门的时阵，伊伫遐要学习英文，总是呢按照清朝的法律呢。中国人袂做教外国人中文，这个中文是咱的国宝啊，袂做予外国人。所以伊要找一个先生来教伊中文，叫伊有法能将圣经翻译做中文，真正艰苦。后来伊找到一个先生哦，愿意偷偷的教伊，啊收一寡的学费。总是这个先生心顶定啊带着毒药，万一。和政府发现，和警察抓起了，要怎啊？哇，交在人的手中真可怕！伊宁愿将毒药钻入去嘴咧，啊，人全安尼死去了，唔通伫敌人的手下。你在今仔日有真侪军人，有真侪间谍，因为因的工作真危险，所以呢，有时政府和伊一个毒药。这个毒药到你拄着危险的时阵，你得要去抓起咯，抓起要受真大的艰苦，艰苦啊！到这个地步，现在唔应该讲的话会讲出来，啊！所以这个药在你的手中，你会做吃落去，吃落去了几分钟内，你就死咯，因啊无时间通救你咯。咱大家真惊跋伫敌人的手中，耶稣讲什么呢？罪人的手中。耶稣来是要处理罪的问题啊，所以跌落去伫罪人的手中是真惊人、真惊人的代志。
怎啊惊人呢？圣经甲咱讲，你看迄个红色的字，伊讲什么啊？交伫罪人手内，钉伫十字架顶面，钉伫十字架顶面。耶稣基督的时代，大家人拢知影，这个凄惨的刑罚是甚么款？这个活活的人，甲伊杀铁走，将伊用担啊担伫一块茶头顶面，将茶给揪起来，予伊伫这个真大的风咧扫的山顶面，予伊流血，身躯寒到甲死啊！这是非常非常痛苦的这样代志。无有一个人经过十二个生存 ，no survivors， 大家拢是死的。当耶稣讲钉伫十字架，伊的门徒无法能接受，因大家唔爱相信，甚至彼得私下甲主耶稣讲：主啊，唔通安尼哦，这是唔通哦。耶稣甲伊讲：撒旦魔鬼，你退去，你只那消念人的代志，咱就消念白的代志，上帝的代志。到底主耶稣受了迄只面咯？犹大。带着在罗马兵丁要来抓伊咯，怎啊？哇！伊真惊，彼得真惊。总是呢，彼得怎啊？伊啊，唔甘愿讲伊的主人，就是伊的主去抓去。伊就将伊的刀揪出来，将这个大祭司的工人的耳啊，给斩起来。耶稣讲唔通，将你的剑阁收起来，咱唔是安尼处理的。我若要叫天使来救咱，是有法力的，比你这个刀搁较有力量。总是唔是，这个苦杯是我的杯，为我指定的，所以我要饮这个苦杯。圣经讲，当耶稣安尼讲的时，在门徒大家看见主人已经投降了，咱就是怕也无路用，大家就走了了，唔敢搁伫耶稣的身边。是的，顶的是你个。是真可怕的代志。十字架是什么呢？十字架是要处理罪的问题啊。啊，对咱来讲呢，是什么呢？杀神啊！当你接受十字架的救赎的时阵，你也是处理罪的问题。十字架是要将罪除掉。当咱接受十字架的时阵，同样，咱的心意。也是要放弃罪过，咱条讲无讲罪恶，咱讲罪过。We use the word sins, not sin， 就是要讲咱犯真罪的罪啊。总是这是过去的代志，在过去的罪咱犯了，咱为着罪痛悔，为着罪痛悔，咱接受十字架，咱悔改。十字架来将在罪给洗过去，咱唔爱滴，咱会洗过去。既然唔爱滴坏物件，今仔日唔通阁犯，明仔日唔通阁犯这款的罪。我有一摆甲咱三甲分享一个新约神学家，真有名的德国新约神学家 Ethan Lineman 的见证。你在伊细汉的时阵，伊的爸母带伊去礼拜堂，所以伊对圣经有印象。后来伊去德国的大学内面读神学啊 ，Marburg。伫遐读神学的时阵呢，伊就失去了伊的信仰，唔相信耶稣对死来过活。后来因为伊的学生叫伊去参加基督会，伊参加一年过，后来看见在。学生的信仰是活的，不是死的。因所信的基督是真是对死来个活，无亲像阮在德国神学家所讲的，耶稣无对死来个活。后尾伊就真做一个重生得救的基督徒。后来伊到世界别所在去做见证的时阵，伊常常用这个字，伊讲我是重生的基督徒。为什么就安尼讲呢？因为以前伊觉得讲，伊是基督徒，总是原来唔是重生的基督徒，原来是一个挂名的基督徒。什么是挂名的基督徒呢？挂名的基督徒是无有重生的一个人，
总是以家己叫家己是基督徒。根据什么呢？欠差伊讲，因为我的爸爸妈妈是信耶稣的，因是基督徒，所以我应该也是基督徒。这个是根据什么呢？传承的，是我的先人啊，因信耶稣，所以我应该也是信耶稣。为什么呢？因为因是德国人，因家生出来，我是德国人，所以因那是信耶稣的，应该我也是信耶稣。用这款的道理来去解释，有的人是讲我的父母不是基督徒，总是我到底咧读册的时阵，我的朋友叫我去做礼拜，所以我常常去做礼拜。有时阵注意听，有时阵无注意听，总是常常的去。不是特别去，总是常常有出席，所以呢，我应该是一个基督徒。只是根据伊的行为，我常常去到伫礼拜堂，基督徒也去礼拜堂。既然我也去，我应该甲因上，我应该是一个基督徒。这两项是根据什么呢？是根据今仔日真侪调查局所做的。伊要爱在美国偌侪基督徒。加拿大偌侪基督徒，菲律宾偌侪基督徒是怎啊做呢？是按照大家人哦，家己所讲的啦。你若自我认别你是一个基督徒，伊就将你算了。You know, when surveys are done, they ask people to self-identify. If you self-identify as a Christian, then in the stats you are listed as a Christian.The inward spiritual dimension is not regarded. It's self-identification. That is what we mean by a nominal Christian. A Christian by name. 总是够另外一个是中性的基督徒，就是埃德林的们后来信主了，伊真是有中性的经历了。伊常常讲，我是中性的基督徒，因为伊怎样讲。在澳洲有很多人是挂名基督徒，所以你若将头前那两字提起来讲，我是基督徒，所以不知道他是挂名的还是重生的，所以他很清楚说，以前我是挂名的，总是现在呢，我是重生的基督徒。重生的基督徒不是按照传承，乃是按照什么呢？关系，不是跟父母的关系，不是跟安祖的关系，乃是跟基督的关系。我跟主有一个关系，他是我的救主，我是属于他的，我会向他祈祷，他会回应我，这个是有关系。我们跟一个人没关系，打电话去他的家里，他听见我们的名字不认识我们，他不要跟我们说，电话就哭了。总是伊那捌你，伊就讲哦，原来是你，原来是我的好朋友，哦，原来是甲我伫教会三甲四方的人有这个关系的时阵，伊就会甲你回话 conversation。同样，这个重生得救的基督徒，伊甲耶稣有关系，所以伊恩主公是基督，主恩伊公是回应伊的基督，所以有对话。第二是啥物呢？这个重生得救的基督徒，伊是有生命，唔是只那有行为。行为会做假的，行为有时是真，有时是假。总是一个有真生命的人，的确会有行为。一个囡仔那是活的，伊会哭，伊会叫。一个囡仔那已经无生命了，伊袂哭，伊袂叫，因为伊袂枵。伊袂吹打，一个基督徒有生命，所以一定会产生出行为。一个有行为的人，无一定是有生命，可能有，可能无。重生得救的基督徒是啥物呢？甲主有关系，有主的生命。所以咱讲啥物呢？一个重生得救的基督徒，主要是甲主。认同的一个基督徒，伊唔是按照伊家己觉得怎啊就怎啊，伊乃是讲唔是自我，乃是基督。基督讲悔改、受洗、归入我的名下，
我就听话悔改受洗归入伊的名下，这个叫做重生的基督徒。那是自我的咧，自我有时阵会讲我是基督徒，总是圣经有一寡教训真艰苦，我唔爱做。既然我唔爱做，我就唔爱信。所以主的话部分要信，主的话部分无要信。这个是挂名基督徒的做法。这个重生的基督徒是讲我认同基督，变那是基督的我就要，变那是基督欢喜的我就爱。是迄个意思，重生得救的基督徒是安尼，所以咱不但要放弃罪过，因为咱是重生的基督徒，咱同时呢也要抵制试探。什么是试探呢？试探是也未犯罪的时阵发生的代志。罪过是什么呢？是已经过去了，拄到试探失败。犯罪那个叫做罪过，过去我们是怎样呢？放弃那个不对了，十字架把我们洗清去，该洗去就是该什么，该公单杀了、哦、这个抵制试探是什么呢？现在罪又再要来了，又再要引诱我们，总是因为我们接受十字架的新生命，所以我们说这个试探啊，我不要听你的话，撒旦魔鬼啊，退去吧，你消念肉体的事，我们是思想圣白圣经圣灵爱的事，这个是我们要学习的。第二个是什么呢？两个人站在他们的旁边，他们真惊趴在土下，总是这两个人跟他们说什么呢？为什么在死人中间找活人啊？主耶稣不在这里啊，已经活了啊，这个是一个原则啊。是什么呢？耶稣有跟你们说，他第三日要再活，你们来这个死人的所在，你怎么不知道这是坟墓，连一块衣都算没，一杯水也没，一块面头也没，因为住在这里的人也不会坐，也不会吃，也不会喝，也不会吹打，也不会摇过，因为已经死了。耶稣不在死人在住的所在，你们找不到所在了，你应该就倒去等啊！伊的恩典显现，差不多是迄个意思了。安尼，伊无伫遮，伊无伫遮，这个人讲什么呢？国话不但是一个历史的事实呢，国话是一个生活的原则。今仔日国话和咱活着有原则，什么原则呢？通讲真多，总是今仔日可能只那讲一项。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一个箱，是什么样的箱呢？是有很多宝贝的箱。我有一次有一个箱，就是这个宝箱 treasure box。 在我的宝箱里面，你知道有什么东西吗？有这项啦，有一支刀啊。这个刀啊，不是真大支真小，不是这个哦，我还是蓝色的哦，啊，总是已经无去了哦，所以这个是我在种的小学的时阵哦，啊，有一支种的小支刀啊，用钱去买的，以前咱无真艰苦，无什么钱，就一直捡捡捡，啊，捡了才买一支小支刀啊，定定放伫咱的口袋啊里面，为什么呢？因为那是咱咧看的小说啊。给广告仔青年人有刀啊，所以拄着代志的时阵啊，有锁咯，就该做啊。拄着代志要做啥拢有啊，所以咱就真爱讲啊，我也一支刀啊，所以就藏伫这个箱内面。这个刀我用真侪时间去照顾啊，佮常常该磨，予伊会真正来。有时其实已经来了，总是爱磨去佮较来，佮较碎。真侪年后哦，这个刀啊无去了。所以我的保险有什么东西呢？变有另外一项较大的东西，这个也是啊，捡钱捡真久真久啊，再去买一个真正俗阁唔是真好的一个吉他啊、哦、，guitar。所以这个真多我的保险内面的东西啦，藏伫遐。我会记得头一摆买这个 guitar 的时阵哦，啊，一日咧练习吧是八点钟啊。到我手要逼得要流血了，真痛，已经无法力了，啊啊，再去休息，
所以真爱真爱弹这个吉他。真多年后，宝箱不是这个了，变做是什么呀？咱已经做团队人了，所以呢，会晓讲六年来啊，六代的基督徒留落的智慧是伫册的内面，所以咱家己讲这个册呢，是六代圣徒留落的智慧，咱应该着去看。Books are containers of the wisdom of the ages。所以各地才是第宝贵，第宝贵。什么是宝箱啊？宝箱就是你各地第宝贝的物件，你藏在迄底呢？可能是一项物件，可能是一个人，可能是几类人，才是咱第听、第宝贵的。咱有一个宝箱，你第重要，你第看重的，你愿意为着这项物件。流汗、流目屎，甚至流血，迄个你就藏伫你的宝箱内面。本来一支刀，变做一个乐器，变做一卷的册，会变啊！你知干哪无？因为人唔是定定相同的，人会长大。我做囡仔的时阵，觉得迄支刀真宝贵，其实用的时间无多。后来我跟你讲，我的吉他第宝贵，因为我那弹的时阵，我真欢喜，所以我爱这个物件。过无偌久，我再无去，唔是讲无，该讲单只是讲无伫这个宝箱内面，唔是 number one 了啦，是迄个意思。当然，咱灵命的家庭也是安尼，以前看起真宝贵，后来讲哦，唔是很重要，有一个更加重要的。哦，我觉得讲以前。现在大家人对我好头好面第重要，大家欢迎我，真爱我。后来觉得讲，可能唔是。现在我是着对主忠心，会较重要。一直变个，灵命的家庭是安尼，国外的原则也是安尼。是啥物呢？咱第重要的，你知是啥物无？应该是你甲主的关系。无论你面对啥物代志，你着想，我若安尼做。会怎样影响我甲主的关系？是毋是和主甲我更加亲近？是毋是和主甲我分开？第宝贵的，是你甲主的关系。所以你的宝箱呢，将这个放做 number one。这个唔是讲咱帮杀咱的家庭，因为主爱你听你的家庭，这个袂取消迄、那个。总是这个摆伫头前的时阵，达项就有意义了。求主帮助咱。现在，咱来三个做结束。咱无论是伫厝内，还是伫礼堂拢起立，咱来三甲祈祷。阮亲爱的主，阮感谢俄罗斯的大听，今仔日阮伫你的面前献上感谢。国话
是一个生活的原则。求主帮助我们，将我们和你的关系当作最宝贵。国话也是纪念耶稣钉十字架，除去罪恶，帮助我们放弃罪过，帮助我们抵制试探。这个是我们的基督。现在三个基督用主家是我们的祷文三个来。我们在天顶的父，愿人拢尊你的名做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顶，亲像行在天顶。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赏赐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亲像我们赦免得罪我们的人，无叫我们拄着试探，拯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官兵、荣耀，拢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阿门。三一上，咱三甲来。三甲名受主的恩福，但愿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甲伊国话的能力，每日随着你。但愿圣父上帝保守你身躯、心灵拢平安、拢健康。但愿圣灵保惠师看顾你甲我的保障，互阮将阮甲主的关系放伫第一。安尼的祝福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阿门。